首先把外机表面擦干净，把2个强力胶纸揭下来，双手拿起外机罩，将外机罩调整好位置，平放在外机上，2只手用力向下压实，多按压一会儿。拿着钢丝绳把外机捆好，顺着红色锁扣的箭头把钢丝绳穿上，穿出来调节合适的长度，拉紧即可。另一边也是同样的方法，将外机捆住，钢丝绳顺着箭头穿入，拉紧调节合适长度就可以了。空调罩完成效果。